您知道在越南租房，如果房屋需要修缮，什么样的情况下是要房东负责，什么样的情况下是要房客负责呢？分为两种情况，第一种就是自然损坏，举例，如果说是因为房屋结构体本身产生的像漏水、壁癌等等，那这个就是由房东修缮。那如果说是电器因为长久使用产生的老化、效力衰退等等，比如说冷气用久了不良了，开始不冷了，需要清洁保养，这是要房东出的费用。如果是这样电视机用久的时候，电视因为产生燎纹、气孔，这个也是要房东修缮。那如果说像是沙发被撞破皮，或是墙壁被小朋友乱涂乱画，或者是说有些本地租客因为信仰的关系，在墙壁上打洞挂神台，那这个在退租之后都需要房客来恢复原状，要不然就是要从押金中扣除赔偿。越南没有实价登录，您知道您的越南房产可以卖多少、租多少吗？网络平台上全部都是越南文，看不懂。我们听到广大客户的心声了，整理了一份越南房价实时地图，各大城市河内、胡志明、北宁、北江、海防，所有大型建案的出租价格、买卖行情都随时更新。留言越南房价，我们就传送地图连接给您，让您买卖出租不吃亏。